好啦，来，不好意思哈，你这边打开之后呢，哦，压缩包你把它按右键，选择解压缩全部，好，按解压缩预设的一个位置就可以了哈，解压缩，好，那它就进到这个压缩包里面来，那应该图就可以看得到了，好，看得到哈。那我们先把这张，好，我把它打开大一点哈，这张，好，先描完先这个哈。不过呢，首先先把它丢到 Photoshop 里面来，因为我们要先做一个先期的处理。好，我们这个是我直接使用这个数位相机拍下来的，不，手机啊，好拍下来的哈。那拍的时候呢，好，它的透视呢有点跑掉了。好，你看这边比较窄，这边比较宽嘛，好跑掉，所以这张图其实是变形的。好，那第二个，好，这张图本身呢，好，因为我们光线抓的关系，其实那个颜色并不是很漂亮，啊，黑色白色有点脏，哈，所以我们要用 Photoshop 先把它处理一下，来抓着它，好，去丢到 Photoshop 这个按钮上。Photoshop 什么时候打开的啊？这到底是哪个老师上的课啊？怎么可以把画面弄到那么乱呢？啊，真是来，我进到我们的视窗底下去，等等，这个要先关掉。我先到工作区里面也是一样啊，从事基本功能啊，把它变成预设值啊。这个档案我关掉好了。好，那一样哈，我们把刚才那个档案我再拉一次啦，因为刚才不小心又关掉了。来，把这张图呢拉到 Photoshop 底下来，放进去。好，大概是这样。先到 Photoshop 底下来。好，因为我们要先把这张图先处理一下，因为我们不是用扫描器。好，我们并不是用扫描器。如果说你要用扫描器那是最好，因为用扫描器扫描的时候呢，图形是不会变形，知道吗？但是如果你没有扫描器，你说我还要去买一台扫描器，我不要。用手机其实也 OK 啦。好，用手机，那这个是用手机拍的。好，但是用手机拍的时候呢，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当然是颜色的问题，颜色呢其实有点脏脏的。第二个它的比例可能有点跑掉，那没关系。我们把它放进来之后呢，等一下我们再来调整它的比例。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去修正它的透视。不过呢，你要实际上拿你的尺量一下你的素描本的实际的宽度跟高度。好，那依照我的素描本的长度呢，它是 A5 嘛，所以来选择透视裁切工具。好，它的宽是21公分，自己打一下 cm。cm 好，高度呢就是短边是15公分，打一下 cm， 单位自己打一下不要忘记打。忘记打的时候呢，预测单位搞不好是像素，21乘15个像素，那个只有蚂蚁看得到，对吗？好，来解析度呢设定300，300那这个是最适合做印刷的解析度好 ，OK 之后呢，来用透视裁切工具去点4个边，点一下，4个边，也就是为什么要看到整个素描本的原因因为我们去找到4个边，找到了然后呢打勾，它就转正了，可以吗？它就会把整张纸转正，那透视就修正了，透视就修正成正确的透视。但是重点就是你的宽跟高一定要正确。我这样看起来好像有把我的人物减肥的感觉，可见我可能宽度搞不好不是15公分啊，算了，应该差不多，所以你要实际去量好，那么再来再换这个工具，裁切工具，我不是要整本，我只要这个人物就好了，所以这时候是把人物框起来就可以了。大概这样再裁一次，可以吗？好，我就把这张图修正完毕了。首先第一件事情，我要让它的颜色呢先稍微白一点点，白一点点所以先做一个动作来影像调整。这边有个叫做色阶的工具，我们来观察一下，这是色阶图，暗的、中间色调、亮的，那你会发现从暗的到这个区块其实有一块空白，你把它拉过来，黑色会变得比较暗，这边呢也是空白，白色拉过来，你发现整张纸稍微就比较干净一点点，本来是这样，稍微干净一点点，我想让它更亮一点点，那你把这一个往旁边拉，有没有？你会发现白的更白了，有没有？白的就更白了好，再稍微调一下，我把白色的变多一点。黑色不够黑，把黑色往这边退，反正就往中间集中了黑色也会变黑。所以说我们把我们的线条强化本来是长这样，
强化后变成这样，可以吗？好，按确定。那有些错笔的地方，我觉得不是画的很理想的地方，好像这个错笔的地方，那我们就拿出我们的笔刷，哎呀，太好哦，这个没有驱动，好了，算了，我下次再驱动哦，因为驱动还要把电脑关掉，还是用我的滑鼠好了。好，然后呢，笔刷工具白色的那我们把线条呢稍微调整一下，就是有些我觉得不理想这个边边太雾了，它已经是硬度调高把边边这边稍微修一下，对不对你说我觉得哪些线段我觉得并不理想，对不对我就把它修一下，把它修一下，有些细节把它修一下，对所以我觉得这边缩小一下，有些不需要的部分好像画什么好还原一下这个附近等等还原一下。好，比如说像这个有没有来笔刷稍微缩小一下可以把它稍微清理一下，好像这个有些错笔的地方我就不理想比如说想把这个削尖一点，对不对那就是作弊了，对所以原先呢，有时候你的那个笔画怎么可以画到那么漂亮？其实哪有那都到最后才修的到最后才修的，把它修尖嘛就这样，不太理想的地方，比如说这个我就不要了我清掉，像这边 diki 就把它修一下。这个是用滑鼠所以说去五加顿呆那如果有要手写板的话，我们下节课请各位拿楼下拿手写板上来好像有一些线条我觉得不理想，我就把它稍微修饰一下。不修饰了啦因为把它修饰一下，可以吗？像这个错线不是很理想把它补充一下，像这个修饰一下这个胸的线段修饰一下，没有了，它那不用好就再修饰一下，觉得不理想的线段了就把它把它修一下，对我现在放大缩小是按键盘当中的那个 Enter 楼上有一个左挂跟右挂号，就可以做放大缩小的动作。我把它，眼睛削到了，缩小一下，就把它修饰一下。我不修饰了，因为修饰的东西实在太多了，修不完修不完。看这个我也不要了，这个光线到最后再自己加上去就好。好把它再修饰一下看到哪里怪怪的你就把它修一下，对有些错笔的地方，然后修一修，好啦，太多瑕疵修不完因为真的要修的话，可能可以让我修一个晚上，对不对干脆重画算了，对好，把它下来修饰一下因为这张图本来是很小它一个这个笔记本才这么大本而已，它很小只，所以有时候在画的时候有些细节画不太进去没关系，修到一个大概之后，好，我们要做一个存档动作了，档案我们做一个不是另存档，这边请各位呢可以选择这一个有个指令叫做储存为网页用，不过几家我们要存成 PNG 档，这个8也可以了，24也可以了，其实没有太大差别，因为都是黑白的嘛我存24，细节会比较多，但档案相对来讲比较大好那储存那找一个位置，比如说我现在找桌面那开个资料夹，暂时的那打开这个就叫这个叫赖贴图，赖好了，第一张嘛好，确定存档在这个部分 Photoshop 部分就完成了刚好剩下28